来这个劳动部的公务员自我了结，引发着众人的怒火。总统赖清德、行政院长杜英泰嘛为这件代志公开来道歉。劳动部重新来调查这个案件，再去开记者会来公布结果。劳动部长洪申涵讲，经过大量的访谈甲相关的调查，认定谢依荣确实是有霸凌的行为。吴姓公务员生前莫大的心理压力跟疲劳，这一点，就我们调查委员会所有内外部的委员都认定，这就是霸凌。劳动部针对公务员疑似防霸凌轻生的案件重新调查，今仔日佮在召开记者会对外说明，这个调查认定谢依荣确实有霸凌。谢依荣交办的不合理的工作，以及谢依荣所造成的更恶劣的工作环境，当然是有关联的。吴姓公务员就有向同事表达，这个智能就服专案的期程快到了，如果做不出来，那就自我了断。加上劳动部长何培山前来调查结果完全无同。洪申涵指出 ，AI 智能专案的经费红太足济，加上无实质的业务交办，让当事人感受到真大压力，正造认定霸凌事情的标准。调查过程更加列出谢依荣有真济不合理的所在。被谢依荣要求在办公时间要在走廊上跑步，我问到的同仁，他举起手来，当场就掉泪。非常委屈的掉泪。谢依荣甚至要求百分数的同事在上班时间爱伫走廊走表，大概至少爱走10分钟以上，为1楼走到3、4楼。若是无来走，佫会访问请假理由。确实存在着管理模式的高度的不当，其实就是一直用高压威吓的方式来领导整个分署的同仁，斥责或者是怒骂的态度。洪申涵站出来向社会大众回示的，就是要挽回大家对劳动部的信心。Hello， 我是张新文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